好，接下来我们继续往下看第二节。第二节呢，就来到了设计。对于设计这一块呢，我们在开始就知道了，它包括的知识点比较多，它的分值也是比较高的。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具体的内容。首先来看我们的知识点一，知识点一呢给到的是工程等级划分与特征水位。特征水位相对于等级划分是简单的不行，对吧？而且等级划分考的频次是案例选择，基本上每年都出现，给到三颗星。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母题概括。母题概括的第一个和第二个就所涉及到了关于等级划分的第一个大表格了，要掌握啊。第一个就是总原则，总原则让大家填两句话，你应该填的是什么？也就等级划分呢，不仅是工程等，还是建筑物级，还是后边我们学到的洪水标准，这些它都有一个总原则，叫什么？叫我们提到的就高不就低，包小不包大，这些原则。包小不包大针对的是界限值，就高不就低两个都能判，两个因素判定出来，我们就高的那个来走。所以给到的啊，包小不包大，就高不就低，它的原则一定要再次掌握啊，再次去掌握。总原则忘了，给你们总结的不要忘了啊，忘了你就会出错。好，那么这就是我们给到总原则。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工程等。那么工程等在看具体的计算记忆相关的数字之前，我们必须要知道工程等会划分成了几等，工程等划分成了几等，五等。先跟着我一起啊，这五等怎么去写？一二三四五，你必须要这样给我写，一二三四五啊，这是工程等，对应的规模，大一型、大二型、中型、小一、小二，工程等、工程规模，你必须要会去写相关的数字的啊，因为可以应对案例题嘛，是不是？好，接下来我们再一起来回忆一下这其中几个它重点去考的它的记忆要点。首先来去看到的是水库，水库第一个想到的它的点就是它的单位是什么？一十的八次方，对吧？十的八次方。好，那么这就是我们所涉及到的水库。那么水库想到的一个数字就是谁？十嘛，是不是？那么就是十一零点一，往下零点零一、零点零零一，它的一个限定，一二三四五所对应啊。但是你一定要不要丢了这个十的八次方，这个E它的换算单位啊，水库没有问题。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保护人口。保护人口它的单位是多少？是十的四次方，是万，不是百万啊，十的四次方是万。那保护人口我们让大家重点记忆的是中间呢，三等中间的什么？有三个52033嘛，所以是三个520，因此它的中间的就是520。谁喝冠玉乳啊？我们人来喝冠玉乳，它最大的数就是150，对吧？啊，一等、二等、三等，要这样掌握，没有问题。好，那么保护人口有没有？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灌溉面积，灌溉面积它的单位是多少？亩啊，灌溉面积肯定是亩，所以它是知道的是50000亩了，十的四次方啊。那么灌溉面积提到的就是冠玉乳了，现在冠玉乳是很火的哟，咱们的电视上，对吧？那么冠玉乳165，冠就是灌溉，玉乳就是15，165就是150，55 0.5， 冠玉乳165没有问题啊，冠玉乳165它的一个对应情况，考单位考数字，对吧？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年饮水量。年饮水量考你的是什么？注重的就是我们给到的三等中型里边考你这个饮字儿，饮字儿饮字儿是多少？一和三。那么它上边最大的单位就是我们也给到的是十，为什么呢？因为它的单位也是十的八次方，一，对吧？哎，我们给到的点一定要掌握它的一个单位。好，以年饮水量啊，要注意十三一啊这些要点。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最后往下看，叫做装机容量。装机容量它的单位是什么？先回答我的单位呀。装机容量它是什么瓦？兆瓦，对吧？那么兆瓦它是几次方呢？十的六次方，一定要get到的点啊，是十的六次方，兆瓦。好，那么除了这个，那么让大家记住的装机容量是12305，
1200、350、1250，一等、二等和三等，是吧？哎，所以在这一块呢，我们这个工程等整个大表格就跟大家说完了啊。好，那么我们所涉及到的整个大表格就跟大家讲完了啊。再次强调，出纳哥必须得会，而且是必须会的，准确拿分，拿满分。好，那么我们的工程等就讲完了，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第三个。第三个来到了一个填空题，给到的是什么呢？给到的是这个大坝建筑物，它的级别为一级，是指这个坝高最大高度超过多少米的？200米，对吧？超过200米以后，无论它以前是二级也好，三级也好，只要坝高超过200米，我们就是提高为一级，要进行专门的研究论证，报我们的上级主管部门的审查批准。如果不超过200米，你就要知道什么样的情况下逐级，什么样的情况下越级。越级就是指的200，逐级的话一定要注意它的点啊。好，那么逐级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一起回忆一下。那么逐级呢，我们要去分为的是土石的和我们所提到的混凝土或者给到浆砌石的。好，给到的是二级和三级，一起来填顺啊。那么如果是三级的话，土的是70，二级的话是90，三级的浆砌石是100，那么我们二级的话是130。首先你要去判定，根据工程等判定出来它是几级。如果是三级，你对比的就是70；如果是二级，你对比的是90。那么三级只要不超过200，你就只能升到二级，这个也要明确啊。那么三级可不可以升到一级呢？可以，只要是200，超过200才可以，不超过200然后绝对不可以，绝对不可以，这个要明确啊。这就是我们给到的第三个它的注意事项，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第四个。第四个就比较简单了，考什么？考依据。考什么的依据呢？临时性挡水和泄水建筑物级别的依据是什么？把 A 到 H， 第 A 叫保护对象的重要性，临时的你干嘛的呀？保护对象，保护别人的吧，对吧？所以 H。 B， 其保护对象的防洪标准，这个是谁呀？这是堤防的划分标准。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C 是什么？实施后造成的后果属于，使用年限属于。接下来看 E 选项， E 是什么？工程规模。工程规模是判定工程等的，一定要明确啊，它叫工程规模，它不是建筑物的规模。我们来看 F 是临时建筑物的规模，所以 F 是的。那么来看 G 选项，是在经济社会中的经济社会中的重要性，它判定的是工程等的，效益也是工程等的，也就是 E J H 是工程等的啊，这个要注意。那么咱们所提到的 A C D F 就是给出来的临时性的挡水和泄水建筑物它的判定依据。前面看了那么多数字，这样的会出什么呢？会出多选题，所以大家要再次去关注一下啊。好，没有问题。那我们接下来继续往下看第三个。第三个呢就来到了相应的洪水标准，给出来什么呢？我们来分析一下啊。三级的土石围堰的洪水标准为30年一遇，这个考什么？考临时建筑物的洪水标准，就是咱们所涉及到的什么520，最大520，土最大520是345，土520，后边是10，再后边是5，因此这个是最大520，单位数不是一吗？考的就是这个，50到20之间是30，最大520，没有问题吧？所以这道题我们是正确的，最大520啊。前面回来讲完了，咱们给到中间520，又讲个最大520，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第六个。第六个考什么呢？考的是前期、中期和后期吗？考中期的。中期的提到的就是临时督汛的洪水标准。临时督汛的洪水标准和你的拦洪库容和坝型相关。土石的最小520吗？是吧？因为它是10的8次方。土石的 0.1 以下的它是最小520。因此 0.05 是不是 0.1 以下的呢？是的，土石的。因此它的就是我们给到的50到20，他考的大家的是最小520，明确了吧？最小520，最大520，中间520，最小520。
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继续往下看第七个啊。第七个提到的是水闸的级别看什么呢？看的是抗震设防的类别甲乙丙丁，到底是哪个呢？来看某水闸，水闸是什么？雨水建筑物，它的级别是一级，场地的烈度是给到的是六度，所以是甲庸一，它是什么？甲，对吧？好，所以它是甲庸一，是甲，我们庸水的一级。那在这个情况下，此时这个水闸的它的设计烈度是多少？它的基本烈度不给到的是六吗？我们的设计烈度应该是怎样？加一，给到的是七，对吧？这个简单的题啊，一定要掌握它的另外一种表达方法，提高一级。好，那关于我们的第七个也没有问题了。好，那我们接着往下看第八一个。第八一个呢，就来到了咱们所涉及到的水位了啊。考你一个简单的定义，说水库在汛期允许兴地的上限水位，一定要明确啊，它是汛期允许的。还会提到的一些起调水位，那么就是腾空水位叫什么？就是你这个水位啊，和前边组成了很多相应的库容，什么调洪库容啊，对不对啊？所以防洪库容啊，还有重叠库容啊，它的这个水位叫什么？设计水位？汛期挂钩的叫什么？叫做防洪线呢？所以这道题我们选到的是 E 选项，这个要明确啊。我们再继续回忆一下其他的一些名称。较和洪水位，非正常情况下较和的时候设计洪水位，正常情况下的最高水位设计达到设计洪水它的水位。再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 C， 防洪高是什么？它的关键在哪里？防洪高是什么？遇到下游保护对象达到的最高水位，下游保护对象出现才提到防洪啊。接下来我们来继续往下看 D 选项，正常蓄水位，正常情况下它的兴力水位，也就是接往下看 E 选项，汛期允许的兴力水位，汛期允许的兴力水位才所提到的防洪限制水位啊，腾空嘛，腾空水位给它腾地儿，我才能往里边汛期来的时候，我才往里边去灌水，才有它的地儿嘛，所以 E 选项一定要注意 ，E 选项啊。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六水位的最后一个，叫做死水位，最低的。因此 A B C D E F 这六大水位必须要去干扰到，还有它们之间的库容。刚才提到双洪是防洪，是不是？双洪是防洪，防洪高，防洪线叫做防洪库容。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往下看 G 和 H， G 和 H 一个叫保证水位，一个叫警戒水位，它是指什么水位？它是指什么水位啊？叫做汛期三水位，汛期安全的上限水位就是提到的保证水位啊，这个也是个上限，但是呢在这儿是指的安全上限水位，这样的安全流量开始警戒的水位叫做警戒水位，还有一个我们提到的设计洪水位，达到设计洪水的时候它的水位啊，所以在这一块要注意啊，是汛期的三水位之间的两水位，这个给到的啊，除了这两个还有一个设计洪水位，这个要再次注意。那么有学员说，老师是堤防的，但是在一建上我们不涉及堤防的三水位，所以在这一块呢它是属于汛期的三水位的点，在咱后边在关于水法里边防洪法那一块给大家涉及啊，所以在这一块我们要再次注意一下这个点就 OK 了啊。这就是水位，除了掌握这个点，那一张图必须要去掌握啊，把其中一个图，把其中一个水位，把其中一个库容给它抠了，你能补贴上去就可以，没有问题吧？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下面这个经典习题。那么这个经典习题呢，就是采集的案例题了啊，前面一直做选择来做的案例题。这道案例题呢，一起过一下背景资料。水利的枢纽工程由这些来去组成，它的年饮水量为 2.01 亿立方米，那么它的工程等是几等？工程等是几等？年饮水量是 2.0， 它的工程等是在三一之间，所以属于的是三等中型，没问题啊。混凝土面板堆石坝的最大坝高为66米，最大坝高为66米，我们要知道了。那么对于这个混凝土面板堆石坝，它的级别是多少？它的级别是多少？
首先我要根据工程等判定出来它的主要建筑物，也就是这个坝是三级，然后呢我们判断坝的时候要去校核了。那么校核要分这个坝型，混凝土面板对石坝它属于什么坝？混凝土面板对石坝它虽然叫混凝土面板，但是它属于咱的土石坝。那么土石坝的三级我跟谁来比呀？校核的是这个70米66米没有超过70米，所以它最后啊校核完了以后它仍然是三级，没问题是吧？仍然是三级。好，那么通过这一段话我们给到了工程等建筑物级的点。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啊。根据施工进度的一个安排和督汛的要求，第一年汛后呢由施工导流啊土石围堰来去挡水，那么这个围堰的高度是 15.8 米，给出封堵后它的设计洪水标准是50到100年。好，接下来我们来看问题了啊。第二段话里边我们该到第二，再来看问题，指出该水库的工程等三等工程规模中型面板堆石坝这个建筑物的级别给到的是三级，这是第一小问啊，工程等建筑物级。来看第二小问，第二小问呢让你去指出的是土石围堰的级别，土石围堰级别是几级，那么跟前保护的这个建筑物有关系，对吧？那么保护一二是四级，保护三四是五级，这个主要建筑物呢是三级，所以我根据它要注意了，根据保护对象的重要性，我判定出来它是五级，判定出来这个围堰是五级。但是老师讲过了啊，我们在五级的时候要重点注意一下这个校核，校核什么？校核和15挂钩的，15米 1.5 年 0.1 乘以10的八次方，对吧？只要超过了这一项，我们就五级可以提到四级，四级提到三级，满足两个条件，这个满足的条件考的概率比较小，但是五级提到四级的话一定要注意。那么我们就要去校核15米，给到围堰高度是 15.8， 因此这个级别是几级？这个级别是几级？这个级别要从五级提到四级，这个要注意啊。好，那么我们在这儿呢只知道围堰高度，没有使用年限的 1.5 年，也没有它所涉及到的这个库容啊，我们提到的蓝的这个库容给到的 0.1 乘以10的八次方没有涉及啊，所以在这儿呢就考了一个高度15米。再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面板堆石坝封堵后的校核洪水标准，考你的是后期。后期呢我们要给大家干涉到的点就是设计和校核他们是二倍的关系就 OK 了，校核肯定是设计的二倍的关系啊，给到设计是50到100，因此咱们的校核是多少？校核就是给到的是100到200啊，在这一块要明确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相关的参考答案。那么这个参考答案呢仍然是给到大家的点就是要学会它的分条作答，包括了两问吗？其实是包括了很多小问，但是是两大问，因此呢我们一定要分条。第一问三等中型三级，对吧？第一小问包括了三小问，第二问四级100到200年也是两小问。你这样分条作答了以后，你得满分的概率是相当高的啊，不会，而且呢你不会丢一个落一个。那如果你是全部都给我答到一起的话，很可能丢落啊，所以在这一块一定要养成一个好的习惯。好，那么这就是我们所涉及到的第一个考点，工程等建筑物级，需要大家再次去掌握啊，一些技巧到底怎么来的，明白吗？保护三四是不是五级啊？那么围堰的高度是它 15.8 超过了15米，是不是往上提一级啊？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我们的知识点二。知识点二呢给到了两颗星，因为其中的考内容比较多，但是考点很突出，考的数字呢简直就是我们那一个点我们就可以 get 到了。我们来看一下具体内容啊，工程的合理使用年限及耐久性，我们来看一下母题概括。那么母题概括它的第一个点让大家掌握的呀就是这个核心的数字50年啊，核心的数字50年，合理使用年限为50年的工程或者是对应的建筑物包括哪些，这些呢就会和我们的工程等建筑物级挂钩了，所以你先判定出来它是几等几级，然后呢找出它的合理使用年限是多少，最考的就是这个50年。那么50年这个要注意啊，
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这个点，说合理使用年限为50年的工程或对应的建筑物包括哪个呢？二等的防洪治涝和灌溉，一等的治涝与灌溉，四等五等的水库，也就是一二三四五等，我们都有50年。那么让你填的就是三等的什么？三等或三级的所有啊。所有工程只要你判定出来是三等或三级，那么它就是50年啊。如果针对的是防洪治涝和灌溉的话，那么二等也是。那么治涝和灌溉是不是三点水吗？所以啊，它的一等也是，也就是说一二三治涝和灌溉全是50年啊。对于咱们的防洪就是二三是50年，对于咱们的水库是三四五是50年。哎，一定要注意好这个。那么除了关于工程的话，我们还需要大家关注的一个，除了这些还有谁？闸门还记得吗？闸门是单独这个材料来走的。提到一二级永久性建筑物的闸门是50年，那么三级及以下是多少年？三级及以下是30年。哎，这个要注意，这就是在我们那两个大表格啊，让大家掌握的，这边是工程，这边是建筑物级，一二三四五所对应的合理使用年限。那再次注意一下这个点，哪个是50，哪个是100，哪个是150，对不对？3个50的是哪里？2个50的在哪里？1个50的又是谁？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下面第二个就是关于的是环境的类别。那么首先我们要去注意的啊，这个是不定向选，也就是说这个判断重力坝所处的环境类别属于哪个类别，首先你必须要给我第一个排除的就是这个 F， 因为我们的环境只有5类别，只有5类表，而且它的写法是1 2 3 4 5，前边有1 2 3 4 5，在这儿也有1 2 3 4 5，所以 F6 你是错的。然后我们再去判定啊，说某重力坝长期处于水下或地下环境的，水下和地下环境，那么它的类别是什么？水下和地下跟我们室内相比，因此它是一二来分的，所以它不是室内，因此它就属于咱们给到的 B 选项2类。那么对于3、4、5你进行划分的时候，你看到的是化学侵蚀轻度、中度和重度啊，轻度、中度和重度，它的化学侵蚀对应的是3、4、5啊，水位的变化化学侵蚀，这个要注意啊。再次去强调一下，这个环境类别你需要去掌握的，就是根据一个描述判定出来它属于哪个类别，再有知道它划分的是5类，从1到5是一次越来越不好啊，这个要注意。好，这就是不给到的第二题，来看第三题，是混凝土坝的主要材料一个判断题啊。混凝土坝中主要材料的混凝土的胶水胶比越大越好，水胶比是水比上胶凝材料，胶凝材料提到的水泥加上我们的活性掺和料，那么肯定是越小越好，胶凝材料照的比例越大，它的强度相当于 越高，所以在这一块它的描述是错的，越小越好嘛，是吧？好，错没问题啊。好，那么在这一块呢，我们就跟大家说完了，接下来我们来去做经典习题。经典习题第一道题呢，我们给到的呢就是合理使用年限，提到的是堤防的保护对象的防洪标准为30年一遇，那么该堤防的合理使用年限是多少年？好，我们来看一下，首先我们来去判定一下这个堤防它是属于哪个级别。堤防是什么？一提到堤防是百年不遇嘛，10、20、30和50，100年、50年、30年、20年和10年，30在这儿包小不包大，所以小数属于的是哪里呢？属于的上边，对吧？所以我们提到1级、2级、3级、4级和5级，这个30就包括到这一块，属于是3级。那么3级3等，它的合理使用年限就是多少年？多少年？50年。所以选到的是 C 选项。好，那么这道题我给改了，请听题啊。这个比较简单，也就是咱们正常考的。如果说堤防工程它的合理使用年限最高是多少年？最高多少年？我把这块改成最高。堤防是防洪，双洪，2、3是50，那么一是什么？一是100年，150年呢？
150只有我们所涉及到的水库才是150呢，其他的最高的是100年才是最高的啊，给到最高。好，那问题又来了啊，堤防它的合理使用年限最低是多少年？最低是多少年？最高是100，最低呢？是30吗？是30吗？是10年呀？5年呀？是30年吗？是5年吗？好像是30，10年吗？我就看到一个正确答案了，给我翻翻书去。我在那强调了，在这儿不一样的，可防洪工程，它的最低是30年，但是对于堤防的话，它是多少年？20，堤防的话最低是20年。在这个题哈，我可能给大家出的比较拐弯了，但是我们一定要注意一下这种题目，最高是多少，最低是多少，也是现在比较流行的选择题里边的拐弯题。那这个要再次注意啊。好，那么这道题我们就说这么多，接下来关于我们的知识点二也就跟大家讲完了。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下边知识点三。知识点三呢给到的是两颗星，其中有一些常识我们需要大家掌握，还有一个识图题啊。那也就是说关于它的受力状况和主要的设计方法。首先我们来看母题概括。母题概括的第一道题呢就是一些常识，我们要去判定一些建筑物的类型，给从 A 给到了 I， 我们来判断啊，属于挡水建筑物的有谁。啊，我们来看挡水建筑物的挡水溢流坝，坝肯定是挡水的吧，所以 A 是。那么这个水闸，我把水闸闸门放下去，它也能挡水，对吧？海塘海边的我们所说到的也是提到的挡水。导虹吸说到的什么？不是渠系建筑物。阀道也不是，阀道是什么？专门的建筑物，对吧？过渝道啊，公墓道啊，阀道。堤防是属于吧防洪挡水的。好，接下来看跌水，跌水属于渠系建筑物啊，进行过渡的。导流堤，还有我们所知道的导流堤属于什么呢？整治建筑物。堤坝也属于堤坝，堤坝虽然叫坝，但是我们要注意啊，它是属于河道整治建筑物啊，不是我们所涉及到的一个正正的坝，它是涉及到一些水流的控制方向，这个要注意。因此挡水建筑物我们给到的就是 ABCF。那么对于泄水建筑物呢，泄水建筑物它属于什么？就是我们所说的溢流，是不是可以泄水的？水闸你放下去挡水，当你提升来闸门的时候，它属于什么？泄水。所以给到的就是 A 和 B。 那么我们可以看到挡水建筑物和泄水建筑物同时都有 A 和 B， 也就是说呀，有些建筑物呢它是既可以挡水也可以泄水的，常见的就是溢流坝和水闸啊，这个要注意。好，那么渠系建筑物呢，就是我们常说到的导虹吸和我们提到所涉及到的跌水啊。那么属于河道整治的呢，堤坝、顺坝还有导流堤，也就是 H 和 I。最后的专门的，就是给到的阀道一个代表物啊。因此，通过这样的一个题目呢，我们能 get 到它的一个建筑物的分类，去了解一下这样的一个常识点，好吧？接下来我们继续往下看啊。第二个呢就考大家的是一个判断题，考的是荷载。考什么荷载？较河洪水时的净水压力是什么荷载？这个属于偶然荷载，对不对？对不对？不是正确的，因为它给到的是较河时的，较河洪水时，较河洪水非正常的情况下不是一直在的，所以它是偶然荷载啊，所以这道题是正确的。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三个是识图题。其实第三个呢识图题，我在19年给大家放的那个就是咱们给到的一个抗滑的那个哪些是我们的摩擦力呀、啊、对不对？我们的摩擦力呀、啊、还有我们的扬压力呀、啊、等等。那么19年它就考了那个题了，19年他都考了那个识图题了啊。那么我们20年呢不再放那个识图题，我们放的哪个？我们放曾经去考过相应选择题的一部分的这道识图题。所以这道图你是必须得掌握的。如果今年呢再把这道题再压中了，你下来跟我说，老师我都忘了，我忘了你给我出过这道题，在母题上你别忘了，今年我在这儿又给大家出了一道识图题啊。好，我们来看一下 P1P2 在哪里。P1 和 P2 在这儿，它是指什么？是指的是我们给到的净水压力啊，净水压力，因为它是水位呀，是不是？净水压力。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 W1 是什么？ W1 在这儿，
八步犁在这儿，我们是这个挡土墙，我们要前趾和后踵。前趾，前趾就是你的脚趾头前边，后踵脚后跟，对不对？所以对于咱们挡土墙也是前趾后踵。那么对于 W E 是前趾上的什么踵？水踵。啊，这个要注意啊，一定给我写正确了，直接勾搭水踵不行，你得把它位置给我写对了，叫前趾上水踵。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 G， 这个 G 是什么？这个 G 在这里啊，可能学有的看不太清楚，这个 G 在这儿，它是指挡土墙的踵啊，所以叫做挡土墙踵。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 W2 是什么啊？ W2 啊，它是指后边的是哪儿呢？它是指谁的踵？这个一定要注意啊， W2 是后踵上的土踵，因为我们在这儿肯定是要埋土的呀，对吧？你挡土墙前边，尤其是咱们这个相当于过水的挡土墙，进水的挡土墙，对吧？你这边是过水的，后边你肯定是埋上土啊，所以在这一块它是土踵啊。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 EA， 这个是什么？往前推它的叫什么力？叫做主动土压力，墙后的主动土压力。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 PF 和 PS 就知道了。 PF 是什么？浮托力。 PS 呢就是我们所说到的渗透压力。因此再次强调，这张图现在你还没有掌握的，接下来你是必须一个字不差的给我掌握了，因为曾经他考过这儿的单选题，而19年他考了他旁边的那个识图题，所以在这一块他的识图考的概率一定要注意一下，强调一下，好吧？啊，那么这就是我们整个图。那么有学员啊，在这儿有的学员会问到，说老师，为什么这个墙前的蓄水位和相应的墙后的蓄水位它就不一样呢？或者是墙后的蓄水位为什么要高于墙前的蓄水位呢？哎，在这儿我给大家说一下啊，其实呢，这个是设计图纸，设计的时候，我们肯定要去找到的是它最不利的水位。也就是说最不利的水位，这个最不利的水位呢，它发生到这个高的啊，这个我们整个它高的三分之二处，也就是我们整个挡土墙高的三分之二处，所以在这一块给到的点啊。那么有时候说老师，它可能比它低吗？可以。它可能比它高吗？也可以。但是它的最不利的位置给到的是它的三分之二处它的高度，所以在这儿给到的啊，是它从设计角度上来走的。最不利的我就给到了，那么如果是比它还不危险的话，那你肯定能抵抗住啊。所以在这一块，而且它最不利位置到底是怎么去确定呢？我们经过了相应的一些实验，相应的一些图表，所以在这儿呢我们就不跟大家说了，但是要注意一下这个点就 OK 了，好吧？好，这就是给到的一个很好的识图题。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其他的一些项。所以我们来看第四个提到的，说重力坝的最大垂向压应力应该怎么着它的允许力，最小的垂向压应力应该怎么着。那么也就是告诉大家的我们那一几段话给到的什么呀，最小你不能小于的零，最大你不能大于的我们给到的允许。所以在这一块应怎么样？小于嘛，对吧？小于它允许力，那么最小的你也得有啊，因此我们要大于零，这个标注要注意啊。好，没有问题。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人家问我小 Q 是什么？均部荷载，那是上边的荷载，也就是说在我们整个墙上我们涉及到假想的一个均部荷载的一个标注啊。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第五一个呢，就是关于它的渗流分析啊。渗流分析的内容我们要分为了两类，一个是我们所涉及到的混凝土坝，一个是土石坝。对于碾压混凝土坝，渗流分析它的内容包括它的渗透压力啊，坡江河流速是跟我们的达西定律有关系的，包括渗流量也是有的。哎，我们来看一下，唯一的不一样就在这一块，它是确定浸润线，碾压混凝土坝属于碾压混凝土里边所涉及到的混凝土坝了。混凝土坝你还确定浸润线呢？不是，我们只有土石才确定浸润线，因此这道题是错的。对，土石才有浸润线，不错啊。好，那关于整个我们提到的母题概括是这么多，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经典习题。这个经典习题给到的我们的多选题让你判定的是临时性建筑物的有什么，下列属于临时性建筑物的有什么 ABCDE 有谁？
好，那么我们来看 A 围堰， B 倒流隧洞， C 倒流民渠， D 挡土墙， E 倒流墙。那么临时性建筑物，我们常见的就是挡的围堰、泄的隧洞和民渠，所以选择的是 A、B、C。那么对于 E 选项 ，D 对于我们所设到的 D、E 选项，它是什么？挡土墙和倒流墙，一定要明确，倒流墙是分界线，倒流墙是不让它水流死角，所以在这个它属于的是次要建筑物，次要建筑物，啊。这个再次明确，为什么在这儿说这个呢？因为他们的划分级别，对于临时性建筑物是345，对于我们的挡土墙、倒流墙这样的次要建筑物，它的级别是什么？它的级别怎么去划分？是33455，他们的级别跟谁息息相关？它的级别和你的主要建筑物、永久性的建筑物息息相关，对吧？啊，还有和咱们相关的一些高度啊、年限的挂钩。那么这个33455和什么相关？和你的工程等挂钩。这个要注意，啊，12345和工程等挂钩，和这个和工程等挂钩，和你的主要建筑物不挂钩啊。这个和你的永久性建筑物挂钩，要再次注意。有很多学员上来就说这个也是345啊，这个也是335啊，不是，它叫33455，那个叫345，这个也要注意啊。他们咋们这么厉害呀？因为他们一直跟着我学呀。你也赶紧跟着我学吧，你也会很厉害的啊。好，那么我们的3就讲这么多，接下来我们再去往下看4呢，就来到了整个建筑材料的应用啊，给到的是两颗星。建筑材料内容非常多，而且相当琐碎，所以希望我们学员一定要跟紧我，抓住它的一些核心考点，好吧？首先我们来看母题概括。母题概括的第一道题就比较简单了，就是关于一些材料的分类。对于材料的分类，我们字面意思上去划分就可以了。来看一下这道题。这道题给到的就是石棉板、矿渣棉、纤维板属于什么材料？棉属于什么材料呢？我们字面意思上划分，它属于的是隔热保温材料，所以选的就是 F 选项。对于结构，我们的混凝土啊、木材呀、钢筋呢、对吧？对于防水的，一些跟防水挂钩的、止水挂钩的，那么胶凝材料就是提到的水泥呀、水玻璃呀，对吧？还有我们提到的装饰呢，就是什么什么制品，给它防护的，就是我们给它马头护木啦、钢筋护面啊，这些要点啊。所以在这一块呢，再次强调，你字面意思上给我去划分就 OK 了，死记白赖的去背，简直浪费时间。而且它的考试频次是相较于比较低的，如果考了，就是给你分的题要掌握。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第二个。第二个呢，就是考评比较高的。其实，在一建上考评不怎么高，二建上考评是很高的，考你变质岩、水成岩、火成岩。那么在这一块考变质，变质岩是什么？大片石，还记得吗？大是什么？大理岩。片是什么？片麻岩。石是什么？石英。所以变质岩就是我们提到 C H I， 好，这个要注意啊。好，这就是我们提到的大片石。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石灰岩和砂岩属于什么？水成嘛，和水挂钩的，所以提到的水成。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往下看呢，花岗、闪长、灰绿、玄武这些属于什么？属于我们给到的火成岩啊，所以在这一块要再次去强调，考哪个我们都是要进行掌握的，尤其是变质岩、大片石、大片石啊，一个高频的二建考点，在一建上会不会体现呢？很可能就要注意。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我们所涉及到的点。首先来看第三个涉及到的一些判断题。这个判断题呢，就是我们不同的水泥要应用到不同的部位。对于大体积混凝土内部的混凝土、大体积混凝土、大体积建筑物它内部的混凝土选用什么？硅酸盐、矿渣、粉煤灰、火山灰质。大体积我们要水化热比较低的，对于硅酸盐可不可以？不可以。我们可以采取的矿渣、粉煤灰、火山灰质，但是不能采取的是硅酸盐，所以这道题是错的。好，没有问题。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二个。第二个呢，就是很可能去出到相应的案例题的，让你去指出关于水泥生产厂家的质量证明书，也就是水泥这个身份证包括哪些啊？给到了品种、出厂日期、抗压强度，
两出厂两强度，一品一安定，对不对？那你有出厂日期，你得有出生证明，你得有什么，在哪出生，什么时候出生啊？所以给到的出厂日期这边针对的是谁？厂名，在哪出生，什么时候出生，是吧？那么有强度，一个叫抗压强度，还有一个强度叫什么？强度等级，一品品种，一安定安定性啊。因此这六项内容，一二三四五六啊，这六项内容你是必须要再次掌握的，一品一安定。好，没有问题，这就是我们给到的水泥的出厂证明书。那么还有28天的强度证明，因为一般的它的龄期都是28天，需要注意一下。第四题很重要，出现的案例题里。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五一个，第五个呢就是关于的新拌砂浆啊。新拌砂浆的话它比较简单，而且呢我们重点是以选择题为主。我们来看一下啊，新拌砂浆它的合宜性呢包括到了两方面，包括谁呢？包括它的流动和保水两个方面啊。这是新拌砂浆的，如果是水泥混凝土的话，它是流连包三个方面，但是新拌砂浆只涉及到两个，没有粘，它是流动和保水性。那么对于新拌砂浆它的流动性常用什么来表示？它常用什么来表示？这个流动性是什么？流动性我们用到的是什么度？沉入度啊，我们用到的是沉入度，它的一个描述。好，那么保水性用什么来表示？保水性用什么来表示？密水率，对吧？密水率来表示。普通的如果出现了工程这俩字儿的话，你用密水率就不来表示，我们用它的差值。差值是什么？叫做分层度啊，分层度。因此在这一块一定要看好它有没有工程。那么流动性就不用说了，沉入度嘛就比较好理解。但是如果在保水这儿出现工程，你选的是分层啊，这个要再次强调它的细节把控在这儿，工程对分层，工程对分层啊。好，这就是我们提到的第五一个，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第六一个。第六一个一定要注意了，它在这儿考你的就是水泥混凝土。前面水泥砂浆考完了比较简单，水泥混凝土，水泥混凝土的质量的主要技术指标有什么？来看一下，我让你看的是主要技术指标，包括什么？耐和强，还记得吗？水泥混凝土的质量的主要技术指标，耐和强，耐和强呀。好，耐久性，和合宜性，强强度，这是总的主要技术指标。包括了是这三个啊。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第七一个，摊落度越大表示流动性越小，对不对？摊落度越大流动性越怎样？摊落度是怎么样？摊落度桶直接提起来塌炭的这个高度，那么越大流动性当然是越大了，所以这句话是错的。好，那么在这儿呢我们就要去回忆一下了啊，二件上有一件没有，我进行补充了，就是我们提到的低塑性、塑性、流动性和大流动性的一个点。那么对于低塑性和塑性这一块，尤其是塑性，你必须要去掌握它对应的摊落度的值是多少。就我考过一件啊，你们都考不过，90到50，对吧？上边是10到40，流动性呢100到150，大流动性呢160，都提到的是毫米。好，没问题啊，这就是我们给到的简单一个补充，再回忆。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第八一个。第八一个呢是这个题目啊，在二件呢已经出现过两次了，两次真题，一件一次也没考过，但是它是作为一个实操，作为一个常识进行把控的，必须要去掌握啊。好，我们来看一下 C25 表示混凝土的什么指标？混凝土的什么指标？ C25 强度嘛，是吧？所以给到的是强度等级的指标。那么25表示混凝土的强度是什么呢？我们给到了一个保证率，我们所以我们在这儿它的一个标准保证率 FCU 逗号 K 大于等于25兆帕，小于30兆帕，哎，这样明确。好，接下来我们来看 F100 表示混凝土的什么指标？ F 是动，因此我们在这儿是抗动性的指标。那么100就是表示它能接受多少次的动容循环次数呢？哎，在这儿给到的是100次。字母表示什么指标？数字表示什么含义？要知道。那么 W4
这个啊，尤其是增线来的学员一定要知道 W4 表示的混凝土的什么指标是 water 和水挂钩的，因此是抗渗性的指标啊，这个要注意。那么4表示混凝土能抵抗多少的水压力而不渗水呢？这个4啊是表示的是多少什么4？对，0.4 兆帕，一定要注意啊，尤其是这个4啊，我们学员很可能打成4，它是0.4兆帕啊，这个要再次注意一下这个点。第8题常识性的案例实操题要再次注意啊，二件 N 次，一件没考过，20年考的时候一个字儿也不要给我错，那么这5-6分你是拿到满分的值啊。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第9题。第9题给到的是一个判断题，考什么啊？考的是因素的考核。说上下游最高水位以上的坝体表面主要考虑的是什么？抗冻因素，对不对？我们上下游因素它的什么呀？最高水位以上了，最高水位以上了，这些部位考察的是什么？抗冻的，当然了，对吧？啊，因为它没有受到水任何保护，所以在这儿考虑的是抗冻因素，这道题选的是正确的。那么如果是内部，我们考虑的是什么因素？内部的话主要考什么因素？大体积混凝土内部考的是什么？水化热因素吗？对不对？内热啊，这个要注意，抗裂内热啊，这个要注意，水化热，好，不错啊，大体积混凝土内部一定要注意了。因为前面我们已经知道大体积混凝土内部由于它的水化热比较大，所以我们不能算硅酸盐水泥，所以在这块我们就不再呈现啊。接下来我们来继续往下看第10题。第10题关于混凝土的配合比呀，19年已经考过一道真题了，就考你配合比，所以在这儿呢我们再次把相关的一些知识回忆一下就 OK 了啊，再次进行确化。水胶比等于水比上胶凝材料，比较好理解。这个胶凝材料指的是谁？这个胶凝材料指的是谁？胶凝材料指的是我们提到的水泥加活性缠合料，这个要注意啊，水泥加活性缠合料一定是活性缠合料，比如说我们给到的粉煤灰啦、矿渣啦、还有你的硅灰啦，这叫做活性缠合料，哎，这个要注意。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沙率。沙率是沙比上谁？沙比上沙加石啊，也要注意。那我们在做相关的计算题的过程之中一定要看好它的对应关系啊。好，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酱骨比。酱是什么？水泥浆嘛，对吧？骨是什么？就是我们常说到的极料，所以酱骨比都是水泥比上相关的极料的值啊，就是我们提到沙加石嘛，是吧？那么单位或者是可以用单位体积的混凝土的用水量来表示，这个要再次注意它的一个简单计算。我们在19年没考之前，我给大家出过相应的水配合比的计算，19年就考了相应的案例题了，所以那19年的案例题呢我们也有了，以后也可以再次去看一下，巩固一下这道题目啊，这个要注意。好，10题没问题，来看11题。说混凝土的细极料这个细度模数啊为 2.5， 属于的是中沙，细度模数233嘛， 2.3 到 3.0 属于的是中沙，对不对？属于的中沙爱珊珊，因此是正确的啊。除了中沙，我们还有让大家掌握的有细沙和粗沙，一个是多少？ 1.6 到 2.2，一个是 3.1 到 3.7， 还记得吧？ 3.1 到 3.7， 1.6 到 2.2， 233嘛，爱珊珊，两个 0.3 不就是 0.6 吗？这些就 get 到了，这些就 get 到了啊。好，没问题。那么关于第11题我们也就说完了，接下来我们来看第12题。第12题呢就来到了相关的外加剂啊，这个让你设到什么？是改善混凝土半合物合异性的外加剂包括什么？合异性榴莲包，对不对？在这儿没有涉及。那么包括什么呢？送气水是谁？送是哪个？选 ABC 呀，我说的是合异性，那你这个和什么速凝早强和缓凝和它的什么呀凝结硬化强度挂钩吧，所以 ABC 属于什么？凝结硬化强度的合异性榴莲包送气水，因此选到的是 DEF 嘛。还有咱们的防阻引呢，还记得吗？防阻名的 D 防阻引啊，耐久性在这儿给到的是不是 DEF 啊， ABC 和时间挂钩，对
对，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下面的内容。十三，十三给到的说钢筋的应力应变曲线，在这一块呢一个提示是叫做识图，在39页，在这儿就不呈现了啊。我们要看到哪个是比例极限，哪个是屈服，哪个是极限强度啊，比例屈服和极限，从小到大一次要描述，一次要识图，比较简单了，这个要在这儿我就不多说了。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14和15，它涉及到的一些点。来看第14一个。第14呢，我们涉及到一些指标，来看一下，看到不同的目的，它的指标选的是不一样的。来看塑性指标。塑性要么可以弯，要么可以伸长。因此它的塑性指标包括两个。第一个就是伸长率，第二个就是冷弯性能。啊，是长了，弯了，是不是？再有就是工艺性能。工艺性能也包括两个，工艺是什么？采取焊接，对吧？或者是我把它做成相应的弯钩，这些。因此它的工艺性能也包括两个，一个是焊接性能，还有一个冷弯性能。在这一块，这样的一个多选题就会出现了，让你去选出来哪些是塑性，哪些是工艺性能。哎，这个要注意。焊接是吧？啊，没有问题。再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下面给到的就是有物理屈服强度的这个质量检验的四项主要指标，也就是三和四取自于到底有没有物理屈服强度。有的是四个，包括的是屈服强度、极限强度，然后是伸长率和我们的冷弯性能。如果是无物理屈服强度的，无物理屈服点的，那么就包括后边三个：极限、伸长和冷弯。无物理屈服强度的代表钢丝儿、钢绞线啊，一定要明确啊。钢丝儿和钢绞线，它进行相关的质量检查的时候，我们只涉及到了后边的三项，这个要注意。好，没有问题啊。关于相关的指标的多选题，这两分通过这样的一个填空，你是更要牢牢的去掌握了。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第十五题。第十五题考到大家的是钢筋的上边的标牌啊，钢筋的标牌。标牌里边注明的内容有六项，而且呢这是20年的一个大的变化点，所以20年的钢筋会不会考的，它考的概率是相当高，因此我们一键来复习的时候必须要去掌握，它包括的是六项内容。这六项内容也是和你什么时候出生的，在哪儿出生的，叫什么有关系，对吧？那么什么时候出生的，所以给到的两生产，生产厂家、生产日期，什么时候出生，在哪出生，两生产，两号吗？因为你这个钢筋呢，你是要有炉号、有批号的等等，对吧？所以呢我们在这儿有叫牌号和产品批号，你有两个名字，大名啊，有两个名字，这个要注意。那么接下来就是一规格一尺寸嘛，规格尺寸啊，所以在这个六项上要再次注意。那么在咱们前边给大家去讲相关知识的时候，讲一 v 一的时候是按照旧的课本上讲的什么钢厂厂规尺，只是在这儿不一样了，规尺还有钢厂不一样了啊，我们的归类不叫钢号了，我们现在叫做牌号。两生产，两号，一规一尺。两生产生什么时候出生，在哪出生，两号排号，产品批号，还有咱们的规格和尺寸啊，所以在这一块要注意了啊。再次强调，这个和前边的水泥是一样的，也有厂名、生产厂家，还有我们的出厂日期，这个呢生产日期啊，所以在这一块他们是有很多的相似之处，因为这些都是他的身份证，身份证吗？叫什么？在哪出生？这些都是吗？他们都是不同的材料，有不同的身份证。后面我还有闸门的身份证呢，是不是？哎，这个也要注意一下，这个要点就 OK 了啊。这些身份证都会去出现相应的材料的识别实操题，这是我们提到的第十五一个。好，那关于我们整个材料的母题是非常多的，而且比较琐碎，就跟大家讲完了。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时间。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做一下经典习题，把我们所涉及到的这个知识给大家讲完，来看一下经典习题。首先来看呢，第一道题呢考的是土工合成，也就是我们土工合成材料里边大家重点掌握的一个作用，主要功能是反绿的是谁？ ABCD 反绿绿土排水，因此给到的是不选到的是 C 选项。对于土工膜我们提到的是什么？防渗啊，什么格栅呢，还有软土排水管啊，这些可以做加建土啊，还有一些防护啊啊等等啊，所以在这一块重点掌握的就是土工膜和土工布它们的本质区别就 OK 了。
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下面一道题。这道题考什么呢？考的是水泥。考水泥的是什么？考水泥的复试结果。但是这个说无需按照无需进行复试，并按复试结果使用的，不需要复试的，直接可以使用的是 A、B、C、D 哪个？直接可以使用的是谁？A 进口的必须得复试以后才能过，储存两个月的普通水泥，储存两个月的快硬水泥，质量有怀疑的肯定要审。到底是 B 还是 C 呢？一个是一个月，一个是三个月。一个月的快硬，那么三个月的普通没有到三个月，所以你可以直接使的是储存两个月的普通水泥。的题选到的是 B 选项。好，没有问题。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下面这道题考的是水泥混凝土，考什么呢？考的是合宜性。合宜性包括什么？前面知道水泥混凝土它的技术指标包叫的耐合墙，那么对于合宜性包括几个？合宜性包括流连包，对吧？好，所以我们提到的流流动性，连粘聚性，包保水性，所以选到的是 B、D、E。好，如果这道题我把它改成水泥砂浆，新办的水泥砂浆，它的半合宜性包括谁？水泥砂浆只包括两个，一个是流动，一个是保水，一个是沉入度、密水率或者是分层度，对吧？哎，它的一个表示，选到的是 B 一，好，没有问题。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下面这个，下面给到的呢是关于这个粗骨料，或者是叫咱们所说的粗脊料，他们的描述是一样的啊，没有什么错误和不错误之说。说粗脊料它的一个最大粒径是150，那么粒径组合一包括什么？我说提到的是150，对应的是D15啊，150，你能选 E 啊？ E 是120，对应的是120啊，虽然它是四级，但是不能这么选呀。对，是四级配，它对应的是120，这儿呢对应的是150，因此我们选到什么呀 ？B、C、D。如果这个 E 呀、我改成 D150，你肯定把 E 给我选出来。但是我给大家设陷阱是120啊，跳坑的人们赶紧给我出来啊，这个要注意，再次注意一下这个点，明白啦？没有认真读题，我生气了啊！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一道案例题啊。这道案例题考就是咱们所提到的今年比较流行的这个钢筋。说某批钢筋进厂以后呢，我们这个监理单位检查了它的厂家的一个证明书，你的六项标牌啊，那么和外观质量测得了它相关的直径，合格以后呢，抽取了一根，在其端部截取了300，再进行了相关的抗拉和我们的冷弯试件，我们要找出不妥了。好，几根啊？你取一根就行了吗？取几根？取两根。你截去300就可以了吗？不是，你得500才可以啊，所以在这儿呢均有相关的不妥，两根。好，我们来看问题啊，指出并改正不妥，我们给出来了，而且呢我们同一根上进行了抗拉和冷弯试件，没有问题，所以在这儿是没有问题的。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第二问，指出检查钢筋外观质量都包括哪些啊？你检查钢筋的外观质量的时候，你都检查钢筋的什么呢？哎，这个是一个常识。那么我们没有学过的，我们学员知道，你看钢筋看什么？看它的锈蚀程度，对不对？看它有没有裂纹啊，对不对？有没有气泡啊？有没有砸伤的伤痕呢？等等。所以呢，在这一块呢，其实是一个常识点。为什么出这个题？就是因为实操啊，实操出常识，那是在，不是情理，应该不是意料之外，是情理之中的。所以这个常识必须要负责的。锈蚀，对吧？我们来看一下具体的。第一问没有问题，应该取两根，截去了是500才可以，300不可以。来看一下，那么我们检查了相关的外观直径，外观的话质量，我们都检查什么呢？检查它的锈蚀程度啊，裂缝、接疤、麻坑、气泡、砸碰的伤痕。其实这些呢，让我自己这么背下来，我也是有些困难的。那么我们怎么去记住这个呢？怎么答的全面呢？就是此时啊，作为一个常识，我们要进行书面化。可能我在答的时候，我就会答到什么裂缝、裂纹啊、裂缝啊，是不是麻坑呢、气泡啊、砸缝伤痕呢？你看，我就把这个结疤给大家去
丢掉了。所以我们在这儿一定要全面化。怎么答这样知识的全面化呢？给出大家一个小技巧，就是现在常识我能记住多少算多少，那么到最后的一个冲刺的时候，对于这些常识性的知识，我们要做到的是多多益善。那么拿出一张纸抄写一下，反复去看，考前再看一下，那么你就能记住更多的知识，好吧？对，结巴结巴，我就老丢这个啊，尤其是对于这结巴这俩字儿，我还真 get 不到。每次我就觉得裂放麻坑气泡砸破山坑，但是结巴呢，我得看看这个钢筋上有没有结巴呀，是不是那个皮儿是吧？啊，在这块要注意。好，这就是给到的一个钢筋的常识。后边呢，我们还会提到混凝土的一个常识，钢筋的常识第一个必须要去掌握，好吧？啊，那么这道案例题我们就讲这么多。还得测钢筋的直径呢，是在这儿已经给到大家了，我已经测了钢筋的直径了，我已经测了钢筋的直径了，所以在这儿你可以不答，好吗？读题要会去读题，这个要注意。好，这就是我们给到的知识点四给到的点，我们后边会给到相关的一些计算呀，我们有五，有相关的一些习题，我们有六，渗流分析，还有更多的内容，我们有相关的一些案例题的描述，还有我们的七效能方式以及实图题的一个点，还有我们所涉及到的最后啊，我们在每一个节后边都会有相应的这样的一个节总知识树，而这样的知识树呢，会把我们学员再次把知识进行一个归类和总结，所以对于这个知识树，接下来我们更要努力的去学一下。那么今天呢，我就给大家去讲不完了，非常抱歉啊，没有给大家去讲完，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不见不散了，今天我们就到这儿了，好吧。